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凡。今天我们来清洗保养一块1类2等的颗粒板啊。这个牌子这个工艺是很不错的，轻松擦这些都是带倒角的啊，机芯整体也是很干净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保养它。这边先搓这个，把它放开。现在这个油变成啥？大概啥样？这有一个前刃是袖口，你看，这玻璃也还行，那个树荫还行，继续倒来，哎呀，把把盖儿粘上去。这个是我们给洗过一次挺好，再见了。先装针，还有一个别针，哎呀，多大刺有一根，你帮我一下，哎，少一块保定的元素。然后可以跟能拧进去啊，能拧进手枪，然后有一个弹簧，这个用一下，上面有一个，我给它刷一下，OK，这个是上面，先去买点棒啊，齿轮，再用弹簧缠一下，对，这个中哎，那么多层，这个，然后先把这个位置打出来，它这里就是打完，
OK，家人们，那么这一块柯迪博我们现在就已经清洗保养完成了啊，摆的很欢。哎呀，这个打磨真的好看呢，它甚至都给我抛光了。这个东西它不愧是当初是一类二等表，真的不错。百伏轻而易举的就很高了，真的很不错，真的是很强大的一个牌子。咱们现在就可以把那个后盖给装上了，但是这个后盖还得清洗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给罩住啊。那么今天我们这个瑞士的柯迪版就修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